大家好，我是会点生活的林海音，今天聊个扎心话题。同样退休，工龄退休金都差不多，为什么隔壁老张每月总能多出几百块，能多买几斤肉，给孙子包红包，咱们却要精打细算，生怕超了水电费。以前我也觉得是人家社保交的多，但我错了。老张跟我在一个厂干一样的活，退休金就差几十块，可他每月硬是比我多500-600，一年就是6-7千。我忍不住去请教，他拿出存折一笔笔纸给我看，原来秘密就藏在那些没人告诉你的隐藏规则里。如果您也辛苦一辈子，指着养老金过日子，今天这视频一定看完，因为这关系到您下个月开始，存折上能不能多出一笔钱。咱们国家养老金体系像个大宝藏，大部分人只知道走最宽的路，交社保换来的基础养老金，但这条路两边藏着很多不为人知的小路，上面散落着真金白银，可惜没人告诉我们。老张能多拿钱，就是找到了这几条小路，学会了走路的规矩。如果您每个月就指着这点养老金，每一分都想掰成两半花，今天这期视频您一定打起精神看完，因为这关系到您从下个月开始，存折上的数字能不能实实在在的多出一笔钱。如果您觉得会点生活讲的这些对您有用，或者您不想错过任何一个关于咱老百姓钱袋子的消息，请一定要点一下屏幕右下角的那个订阅按钮，关注会点生活，再把旁边的小铃铛点亮，因为接下来我要讲的这几个规则可能随时会变，只有订阅了，您才能在第一时间收到通知，保住咱们的养老本。好了，咱们言归正传，咱们国家的养老金体系就像一个巨大的宝藏，但通往宝藏的路不止一条，大部分人只知道走那条最宽最直的大马路，也就是咱们辛苦交了一辈子社保换来的基础养老金。但在这条大马路的两边，其实藏着很多条不为人知的小路，这些小路上也散落着不少真金白银，可惜没人告诉咱们，咱们甚至都不知道它们的存在。老张之所以每个月能多拿钱，就是因为他找到了这几条小路，而且学会了走小路的规矩。那么究竟是哪3个隐藏规则能让咱们每个月多领好几百甚至上千块呢？我今天就把它掰开揉碎了讲给您听。第一个隐藏规则叫做高龄补贴，不是到了年纪自动发，得去认门。这事儿说出来您可能不信，但确实千真万确。我以前一直以为什么高龄补贴、敬老金，那肯定是国家定的，我到了80岁，钱自然就打到卡里了。我想着反正我还差几年才到，就没去管它。可老张告诉我，他比我多的那几百块钱里，有一部分就是这个钱。他语重心长地说，你糊涂啊，这天上不会掉馅饼，就算掉，你也得拿个碗去接啊。原来咱们国家针对高龄老人确实有一笔专门的补贴，但这个补贴它不是像退休金那样全国联网自动生成的，它属于地方政府的福利政策，每个市、每个区甚至每个县发放的标准、申请的流程、开始的年龄都不一样。有的地方可能70岁就开始有，只是钱少点，有的地方必须等到80岁，有的地方是100岁以上，给的特别多。最关键的一点是，它需要咱们本人或者家属带着身份证、户口本、照片这些材料，主动到社区或者街道办事处去申请。如果你不去申请，电脑系统里没你这个人，或者没给你打上高龄的标签，那这笔钱就跟你永远无缘。您想想，有多少像我这样以为自动到账的老伙计，就白白错过了这笔钱，一年少说也得几百上千块啊。而且这个政策还不是一成不变的，随着物价上涨，政府也会时不时调高这个补贴的标准。就像前阵子新闻里说的，好多地方从2026年开始，高龄补贴又要涨了，但前提还是那个前提，你得在政府的名单里，你不在名单里，它涨再多也跟你没关系。这就好比人家请客吃饭，发了请帖，你没去拿请帖，人家屋里摆的山珍海味，你一口也吃不着。所以在这要郑重地提醒每一位朋友，不管你今年多大年纪，哪怕你才60出头，也请你现在就去你们当地的社区、街道办或者民政局问清楚，咱们这儿针对多大年纪的老人有补贴，叫什么名目，需要什么材料，什么时候申请。如果是帮家里的老父亲老母亲问，那就更得上心了。去认个门，填张表，可能只需要耽误您半天功夫，换来的却是往后每个月实实在在的进账，这笔账咱们得算清楚。第二个隐藏规则叫做医保卡里的钱，别再让他躺着睡大觉了。这第2个规则说出来可能更让您吃惊。咱们每个月领养老金，但同时咱们手里都有一张医保卡，对不对？很多人觉得医保卡就是看病买药用的，里面的钱不是现金，取不出来，
所以从来不关心。我以前也是，卡里有多少钱，每个月打进来多少钱，从来没看过。结果老张又给我上了一课，他说他每个月多出来的钱里，有一部分就是从医保卡里变出来的。我当场就懵了，医保卡的钱还能变现，那不是违法的吗？老张笑着说，你想哪去了？不是让你去套现，而是让你去买保险。他告诉我，现在很多地方都有一种叫普惠型补充医疗保险的东西，这是政府指导，保险公司承保的，专门给咱们老百姓的福利。这种保险最大的好处就是便宜，一年可能就180块钱，但是保障很高。最关键的是，在很多城市，这种保险的保费是可以用医保卡个人账户里的余额直接支付的，不需要你从养老金里往外拿现金。您听明白了吗？咱们平时头疼脑热花不了几个钱，医保卡里可能攒了好几千甚至上万块，就那么躺着，利息几乎没有。但是如果你会用这笔钱去买一份补充医疗保险，那情况就完全不一样了。省下的不就是赚到的吗？这不就等于每个月变相给你多了一笔风险备用金吗？而且这还只是其中一种用法，有些地区政策更开放，医保卡里的余额还可以用来给自己或者直系亲属去指定的体检机构做体检，还可以用来在定点药店买一些国家规定的有健字号的正规保健品，比如钙片、维生素什么的。你想想，咱们年纪大了，是不是每年都得体检？是不是都得吃点钙片，防止骨质疏松？这些本来要从养老金里拿钱买的硬性开销，现在可以用医保卡里那些死钱来支付，这不就等于把你手里的活钱置换出来了吗？你的养老金是不是就变相的多出了一部分可以自由支配的零花钱？我听完，赶紧回家把医保卡的明细拉出来一看，果然里面躺着好几千块。我马上就去社区打听了，我们这儿正好有这种补充医疗保险，可以用医保卡买。就这么一个小动作，虽然没让当月养老金数字变多，但让我未来的看病底气变足了，手里的现金也更活泛了。这就是隐藏规则的妙处。第三个隐藏规则，也是最重要、最容易被忽视的一个，叫做特殊身份的认定。你可能比你想象的更值钱。这个规则听起来有点悬，但其实一点都不复杂。老张跟我说，他每个月比咱们多的最大头的一笔钱，就来自于这个。他问我，海英，你说咱们是啥身份？我说，能有啥身份？退休工人呗。他摇摇头说，不对，你还可能是失独家庭成员，还可能是无保护，还可能是重点优抚对象，甚至只是残疾人。他这一串话说出来，给我说愣住了。他说他年轻时候在厂里上班，因为一次工伤，脚趾头落下了一点轻微的残疾，一直也没当回事，连残疾证都没办。后来是社区搞普查的小王上门来再三宣传，他才去做了个鉴定，办了个残疾证。就这么个小本本，虽然是最轻的等级，但国家每个月都会给一笔残疾人的生活补贴，钱不多，但确实是一笔额外的收入。而且有了这个证，去公园、去坐公交车，优待的力度都不一样。老张还说，他的一个远房亲戚，孩子早年因为意外走了，老两口孤苦伶仃，以前也是苦哈哈的过日子，后来也是社区干部上门，帮他们申请了计划生育特殊家庭的扶助金。从那以后，每个月除了养老金，还有一笔专门针对失独家庭的特别扶助金到账，逢年过节还有慰问金和物资。这笔钱直接让老两口的生活质量上了一个台阶，逢人就夸国家政策好。听他说完，心里既惭愧又庆幸。惭愧的是，我对这些政策一无所知；庆幸的是，今天我总算知道了。咱们很多人，包括我在内，都太老实了，老实到不知道去了解自己到底享有什么权益。咱们总觉得自己就是个普通人，哪有什么特殊身份，但实际上，在国家的政策字典里，特殊身份的范围非常广。身份不是我们给自己贴的标签，而是国家为了保障每一类特殊群体的生活，制定的精准帮扶政策。这些政策就写在文件里，钱就拨在账户里，等着符合条件的您去认领。但如果您不去问，不去申请，不去办那个证，不去做那个认定，这些钱就永远在政府的账上，不会主动跑到您口袋里。所以在这里恳请大家，不要怕麻烦，也不要觉得不好意思。咱们辛苦了一辈子，为国家的建设流了汗，甚至流过血，到了晚年，国家有这些好政策来反哺我们，这是我们应该得的，是堂堂正正的权利。找个时间，带上您所有的证件，身份证、户口本、退役证、残疾证、低保证，哪怕您觉得没有证的，也去社区坐坐，跟负责民政的小伙子、小姑娘聊一聊，您就问一句话，您帮我看看，以我们家的情况，
我能申请哪些补贴？就这么简单的一句话，可能就是打开您每个月多领几百块钱大门的钥匙。好了，咱们把这3大隐藏规则聊透了，是不是感觉脑洞大开？原来咱们身边还有这么多门道。但是在您准备撸起袖子去申请之前，必须得给您拉响一个最重要的提醒，这也是我从老张那里学来的最宝贵的一课。他说，钱涨了是好事，但咱们也得有那个本事一直拿下去。这3种行为您千万不能有，否则别说涨钱了，连您现在的老本都得停掉。第一种最需要注意的行为叫做别让政府找不到您。什么意思？就是定期完成相关认证。现在的政策审核越来越规范，尤其是针对那些需要认证的特殊补贴，比如很多地方对于高龄老人、残疾人的补贴都要求定期进行生存认证，以前可能是1年1次，现在很多地方为了方便老人，改成了半年1次，甚至是在手机上刷个脸就行。但就是有人觉得麻烦，或者不会弄，子女也不在身边，就干脆不管了。结果呢，到了某个时间节点，系统自动就给您暂停了，因为您没认证，在系统里您的信息就无法确认，钱自然就不能再发给您。还有一些补贴，特别是跟户口所在地绑定的，比如一些富裕村、富裕社区的福利，您人虽然搬去城里跟子女住了，但户口还在老家，以前可能管得松，钱照发，现在随着管理越来越规范，很多地方开始核实实际情况，如果查实您长期不在户籍地居住，那么您的这笔钱就很可能被调整。所以务必关注认证要求，该更新信息就去更新，保证自己的信息准确有效。第二种最需要注意的行为叫做注意个人信用和债务问题，这个是主要指法律和经济上的事。咱们到了晚年，最大的愿望就是平平安安，但如果您的子女或者您自己因为债务纠纷成了失信被执行人，那麻烦就大了。现在国家的数据系统越来越完善，相关信息也会同步，一旦上了这个名单，您名下所有的银行卡都可能被冻结，您的养老金账户也可能受影响。虽然法律规定会给您保留必要的生活费，但那种被动的滋味以及账户被查封、钱拿不出来的困境，是任何人都不想经历的。保护好自己和家人的信用，别因为一时糊涂或者替人担保，把自己晚年的钱袋子给搭进去。第三种最需要注意的行为叫做合规使用医保。这里说的合规，主要是指对待医保和大病救助要诚实守信。比如，有的人身体健康，却借用亲戚朋友的医保卡去开药；有的人家里条件还可以，却通过各种关系去申请，并不符合条件的低保；有的人明明是交通事故，却跟医生说自己是摔伤，想走医保报销。这些行为在以前可能觉得是会过日子，但现在不行了。医保基金是国家用来保障医疗需求的，现在监管严得不得了。大数据一分析，您的医保卡每个月都开一大堆高血压的药，但您的病历里却没有高血压的诊断，这叫异常刷卡，立马就会被发现。一旦被核实为违规行为，轻则退回款项，暂停医保资格，重则要承担相应责任。到时候别说涨钱了，您连最基本的看病保障都没了，这才是真正的因小失大。所以朋友们，听完了这3个隐藏规则和3个需要留意的方面，您心里是不是有了一本更清晰的账？政策是用来给我们增加保障的，不是让我们去钻空子的。守住底线，才能守住咱们的晚年幸福。最后，想跟咱们所有的老朋友、老伙计说几句掏心窝子的话。钱这个东西，生不带来，死不带去，但到了咱们这个年纪，钱就是底气，就是尊严，就是不给儿女添麻烦的保障。咱们不偷不抢，不贪不占，只是去了解我们本就应该知道的政策，去申请我们本就应该享受的福利，这没什么不好意思的。隔壁老张能多领500块，不是因为别的，就是因为他比咱们多操了一份心，多跑了几步路，多开了这个口去问。今天把这些门道掰开揉碎了讲给您听，就是希望咱们每一位朋友都能成为下一个老张，都能把自己的晚年生活过得更有底气，更从容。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哪怕只是帮您打开了一扇窗，让您知道原来还有这些好事，那林海音就心满意足了。请您千万不要吝啬，把这个内容转发给您最关心的亲戚朋友，尤其是那些跟咱们一样老老实实一辈子从不知道为自己争取点什么的老伙伴们，让大家一起长知识，一起让生活更有保障。您对今天讲的这些有什么看法？或者您身边也有像老张这样的明白人？还有哪些我们不知道的省钱、领钱的门道？欢迎在下面留言区写下来，咱们大家一起交流，一起进步。
还没点关注的家人，记得点一下关注。汇点生活会一直在这里陪着您，守护咱们晚年的好日子。我是林海音，我们下期再见。